这真的还蛮优惠的，1700或1500左右的那种价嘛。我不想要让我的丑态百出。今天呢，并不是有什么大日子，而是他们是好邻居的大日子。对，是关于好邻居他们的日子。大家应该都有看过 Michael 好邻居系列，他们就是这一次的所有的核心人员都到了，除了米娜她没有来，因为她的住的地方离桃园镇是有段距离。而在这一个寒冷的冬天，虽然也不是说非常寒冷。我觉得我们可以，我好像是金色的，对不对？好像也不是这么的冷的冬天，吃火锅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选择，因为吃火锅就是干嘛，聚在一起嘛，对不对？那而好邻居呢，久久一次的尾牙团聚，就想要以火锅作为一个起点。可以啦。不对不对，这个真的不对，这个真的不对，这个也不对，这个也不对。我太好了，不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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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了。我最感谢他们的，就是可以让我们饱餐一顿。我觉得我真的更难吃。好啦，那我刚刚已经剪了一部影片，先给老皮去做约片。等晚点的话，我还要再继续剪他第二部，因为明天就是我们的电玩展。可是电玩展明天，明天阿静你还在吗？没有，我会在，但是我没有。哦，那 OK， 你 OK， 那我们明天就在。因为其实电玩展，我真心觉得说明天就不要去，我想等到第一天太多人。对，第二天礼拜六的时候早点过去看一下场地，之后就还好了，好不好？因为真的不想要去太多次，很累。去台北真的非常的非常的很久，一个小时对我来说是很久的啦。好了，那我们来吃东西了，肚子饿。好了，那各位，现在我们的时间是11点。那可以看到后面呢，有许多人在那边在拍摄影片。其实主要原因是因为他们其实都是从台中、台南那边上来，其实很难得才可以来一次桃园北上，也就是把握住这次大家都在的机会，才在那边一起拍影片。各位可以知道 YouTube 本身的不是非常的简单，大家每天都在把握着可以拍片可以录片的时间，那也是为了给各位知道我们在经营频道是多么的用心。那雪兔在干嘛呢？我在剪老皮的影片，对。那刚刚其实在跟老皮玩游戏了，可是如果你感觉到我的，就是如果你感觉到我在讲话这个声音跟之前录的有点不大一样的原因，是因为我的麦克风被老婆给干走了，所以我现在是用相机这一个在录音。而雪兔也就在利用这些空闲的时间在拍 Vlog 给各位看，时间非常的紧迫。我还是觉得说桌子没擦干净好吗？能去了多少吃多少的那种概念，你知道吗？我虽然这样讲好像不大好，之前有人讲过说我对焦一直都有问题。其实你知道我在如果你只要看到我眼睛看的时候，就差不多，因为这个就是那个它的画面，所以我会看一下到底。可以看再录。好啦，下次再看，再去解决一下这个对焦问题。跟我一起玩一款小燕提供的桌游，为了省成本呢，谢谢小燕赞助。那这一款游戏呢，其实就很简单，来道具请给我，谢谢。
我们要不要请上一届的购物王上场？哎呦，对，我要剪影片，谢谢。